福州市出入境管理部门自2019年9月20日起恢复受理赴金马棚个人旅游签注申请。福州市居民办妥赴金马棚个人旅游签注后，可向有资质的旅行社咨询办理入台许可证件，经直接通航金马棚地区的口岸出境。除了福州外，福建省厦门、漳州、泉州、龙岩、莆田、三明、南平、宁德，浙江省温州、丽水、衢州，江西省抚州、上饶、鹰潭、赣州，广东省梅州、潮州、汕头、揭阳等城市都将自9月20日起恢复受理金马棚个人旅游签注申请。9月19日，中新社记者电话采访了部分在金门的旅游业者，他们对此表示乐观其成。陆客来自由行之后，创造地区的经济的繁荣，那我们就可以创造出更多的一个就业人口，所以一方面可以互相的来交流，两边的文化的差异在哪个地方，可以互补的一个模式，导游、司机、旅行社、民宿，还有一些酒店，还有一些观光办手礼这方面，它是产业链的东西。陆客对我们就是金门的观光办手礼的一个营业占到二分之一以上，这二分之一是非常高。我们金门人很欢迎各地的人士来金门走走看看旅游等等。金马棚个人旅游签注申请恢复后，民众不用再等待旅行社组织的固定团期，便可以自由安排赴金马棚观光、购物、休闲等行程，这也将拉动民众赴金马棚旅游的热情。金门比较大量的团客这一块其实是比较重要的，基本上金门的礼拜六礼拜天都是大陆的观光客为主，所以我们基本上每个礼拜六中午十二点以前的船班，厦门到金门是全部客满的。礼拜六的下午，就是从金门到厦门三点以后也都是客满的。礼拜六、礼拜天都是这个样子。所以呢，其实整个的观光客来讲，跟人流量来讲，其实陆客的比重已经超越了台湾本岛来金门旅游的客人。所以当然这一块是非常重要。记者了解到，恢复受理赴金马棚个人旅游签注申请的20个城市，只有当地户籍居民才可申办，且不能异地申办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